Hello， 大家好。好像休息的时间非常短，出去休息的时间太短了，不好意思，我们现在已经做好了，就要开始了。我们现在讲数字治理的未来。未来特别棒的一点就是不知道它到底是什么样，就从这儿开始探讨。这周包括文章当中，我们都看到了各种各样的想法建议，要有新的机制，要有 GDC， 要有新的数字的论坛，新的机制等等等等。那我们就不禁要问这么一个问题， IGF 到底怎么了？有什么问题吗？我就说我们有很多的缺口，你去看大家讲的未来的好的想法当中，我们差的还有点远。那我们要去弥合这个缺口很重要。IGF 你都已经18年了，那你还有这么多的空缺。所以我们现在在看的一些东西呢，就是我们已经有18年了，我们要开始进入更新的周期了。进入更新的周期呢，那你就要看你未来到底需要做些什么。我们今天在这儿就是要讨论未来，讨论数字的治理、互联网的治理、未来的治理。如果说很久之前就设立了一个东西，当然当时潜力无限，然后有初衷也很好，它也开展了大量的工作，花了大量的资源时间，那现在要开始说要另起炉灶的话，那其实他也做不了什么了。他刚刚还 IGF 还在工作组的时候，我就一直见证了整个成长的过程，包括我还在秘书处工作过，在 MAG 工作过，做过很多的事情。所以我们现在要关注的一件事情呢，就是这些空白到底在哪儿，缺口到底在哪儿， IGF 如何来弥合这些缺口，如何填补这些空白，而不会说是花这么多的资源，包括带宽等等。我们其实是有一些本来就有的问题，而昨天呢，在跟嘉宾在聊天的时候呢，就在想想这个突尼斯议程，再想想我们还有哪些需要做的工作，想想我们的空缺、空白，我们如何来解决这些问题，如何来填补？那有人说 ，IGF 它不可能填补这个空白，那为什么不能呢？原因是什么？所以我们今天在这儿对话，自己对话，也希望跟观众互动，来讨论这些空白在哪儿，我们如何真正的能够去解决这些问题，填补这些空白。我下面把麦克风交给我们的另外一位主持人，谢谢阿瑞。各位嘉宾大家好，可能大家都不太明白，就是我们现在全球在数字方面采取的这些行动，哇，让人眼花缭乱。就 IGF 的推动力是非常强的，而且我们今天都开会开到第4天了，但大家呢？可能有的比较困惑，有的人在思考别的事情，来之前就在想了一些事情。跟数字相关的这些话题，现在呢，是越来越多的放在了国际议程的正中间的位置。现在我们更多的在讨论人工智能，在 IGF 上有很多的会啊，
都是关于人工智能的。但我想讲的呢，就是技术日新月异的变化，这么多新的机制，包括元宇宙、新兴的技术等等，包括 Web 3.0、去中心化、连接高速、低延迟、全民联网、高速，都可能会扩大这个数据鸿沟，带来很多的问题，经济社会、政治、教育等等，让很多人没有办法有意义的参与数字和互联网的治理程序。在把麦克风交给我们的嘉宾之前，我想说，我跟我的同事在这儿呢，是想要讲一个大的背景。WISIS 的目标是什么？你知道，2003年、2005年，各国的首脑都齐聚一堂，然后后来呢，部长们就成立了信息协会。那 WISIS 的目标呢，就是要打造一个以人为中心的这样的一个信息协会，包容性的这样的一个场所，让大家可以分享信息。日内瓦的行动计划是在首届 WISIS 里面达成的，里面讲了18项的内容，政府、民间社会、企业和国际组织都要齐心协力实现精通技术，利用金融技术推动发展。突尼斯议程呢，是2005年在突尼斯达成的。他呼吁要成立 IGF， 它是一个新的这样的一个多利相关方参理的这样的互联网的治理的架构。从此以后呢，就是公司部门、民间社会、技术界和学界都齐聚一堂来往前推进这些工作。现在我们有 WISIS 加20，还有未来峰会，到时候我们会通过 GDC， 它其实现在还有这些其他的这些进程。那刚才呢，很多同事也讲到了，我们可能 IGF 还有一些做的不够好的地方，讲的非常的好。下面呢，我们请我们的嘉宾发言。首先呢，请 Jordan Carter 发言，互联网治理政策总监，来自 .au 域名管理。非常感谢大家，下午好，很高兴今天能够加入今天的嘉宾讨论。我就讲一讲我个人的一些体验吧，重点有三。第一，互联网对于我们每天的生活的中心地位，之前可能还有别的想法啊，但2020年以后，新冠来了以后，所有人都注意到了这一点。互联网提供的这些服务，就首先其冲的。这数字化现在对我们来讲非常的重要，为什么呢？秘书长江奇认为是现在地球上面临的两大挑战，另外一个呢是气候变化。我想要重点讲三点。因为我们如果说这个事情做好的话，我们就能够在地球上实现人类的繁荣、平等繁荣的社会和可持续的经济发展。所以这儿是有很多可以做的事情。第一点呢，非常的简单，
那就跟我们今天的这个标题是相关的。我们没有办法把互联网和数字的治理分割开，二者是密不可分的，因为所有的数字的技术都依赖于信通。我们现在的信通技术依赖的呢就是互联网。确实，数字的政策它可能跟互联网可能有一些远，但它也需要，它确实是需要其他的论坛来进行讨论。他们当然，如果有别的空间的话，也应该让多利相关方参与进来讨论。但绝大多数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这二者是密不可分的，也应该如此。否则的话，我们就能看到这些政策的对话是各自为政，而且越来越复杂，而且更多的这些资源，都投入到这种闭门造车的这样的过程当中去。我想要讲第二点，就是有效的互联网治理必须是要多利相关方来参与。我之前已经讲到了互联网在我们生活信息社会的重要性，所以 IGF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平台，它的结构范围都让大家必须要把利益观点都和关切都能够聚合在一起，不管是来自什么样的背景、什么样的文化和国家，所以大家呢一定要都能参与进来，民间社会、技术界、学界、企业界和私人部门还有政府都要能够有位子坐下来讨论，否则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进行有意义的政策和技术的对话，我们就需要互联网的治理。最糟糕的就是闭门造车，在这个问题上我们已经有这个论坛了，我们今天都在这儿，就不要再另起炉灶了。但更糟糕的是什么呢？就是变成一个有单一的利益相关方所主导的这样的一个论坛，一个政府倾向的这样的一个平台，我觉得这比那个另起炉灶更糟糕。第三点，我想讨论刚才主持人提到的缺口或是空白，因为我不想在这儿假装就是我们的 IGF 今天就很完美了，大家觉得完美的可以举手，没有人举手，那我也就不在 Zoom 上教大家举手了。现在世界从2000年初相比已经发生了很大的变化，而且不一定是完全在朝着好的方向在改变，所以我们必须要加强 IGF 去填补这些的空缺。我在这呢就想抛出三点，帮助大家抛砖引玉的去进行思考。我觉得有三个缺口，雄心壮志的缺口、资源的缺口和协同的缺口。第一点讲到这个雄心壮志啊，我们如果说想要打造我们想要的互联网，我们就必须要大胆的去描述它，描述我们到底要什么样的目的，那我们的雄心壮志到底是什么，如何来衡量我们的进展，如何去评估它如何的推动 SDG 啊，这个互联网到底我们想要的是什么，如何来打造，那我们就必须要达成共同的目标，一起来努力实现这样的目标，这样呢才能够让我们的工作更有针对性，打造一些 IGF 的新的工作的措施，让我们来讨论问题达成一致。不是说是要去代替 SDG 或者说是另外的一条路，而是说是要去很好的去聚焦。第二点呢是协同的缺口，现在有很多的类似的努力，我觉得我们应该要更多的合力，更多的协同，而 IGF 其实就是可以做好这样协同的工作的，但这是需要一些工作的机制才可以。技术界他们尤其在说强调要有更多的协调，我觉得不仅仅是技术界。第三个缺口呢就是资源的缺口。刚刚 IGF 的秘书处其实他们只有五个人，但做了大量的工作，五个人啊，你再想想治理体系，一个国家的治理体系有多少人，全球又有多少人，那你就可以知道我们
在座的各位，其实我们的资源投入的还不够，就是我们每一个利益相关方，而且呢，我们也要需要让我们的参与是足够的，来确保IGF 的结果是更有合法性的、更有用的。所以总结一下，互联网治理和数字的治理是不应该分开的，我们要让利益相关方都能够参与进来，而最糟糕的就是把这个数字化的问题放到政府间去单独的来谈论。让我们来一起来加强 IGF， 弥合三个缺口：雄心壮志的缺口、协调的缺口以及资源的缺口。非常感谢 Jordan， 感谢你的发言。下面有请Hinata Mieli， 巴西互联网指导委员会协调员，进行第一轮的发言。谢谢 Anna， 大家下午好。我向我的各位嘉宾问好，要感谢 IGF 邀请我参与此次嘉宾讨论。在主论坛上呢，我们讨论到了很多的关切，我们都治理的未来。我呢也要想要分享一下巴西的这边的经验，多利益相关方的一个小组啊，我们已经成立起来了，存在了28年的时间了。我们现在的互联网跟20年前非常的不一样，当时 WISIS 2000年召开的时候跟现在情况很不一样，它现在更多的渗透到了大家的生活当中，而且呢技术更强，更有韧性，而且变化的更快，带来了更多的社会经济文化的增长，这些应用的层面也越多，让互联网在人的生活当中呢有了更多的这样的意义，而且呢智力也在增长。我们看到各国都有他们的，包括各个地区还有包括年轻人都有相关的倡议。比如说我们在一个半月前，我们当时就想要再召开这个 IGF，而且呢非常的多元化，非常的多元化，有包容性。我们今年有8000的嘉宾参会，这就是一个例证。我们同时也看到互联网的发展带来了很多的挑战，因此呢比如说用互联网来攻击民主，还有这些仇恨的言论，以及对我们基础设施环境的影响，还有互联网上儿童非常的脆弱，还有人工智能带来的一些风险，我想这也是我们正在讨论的一个问题。因此呢展望未来，我们要迎接这些挑战，我们需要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在不同的论坛参与WISIS 2020还有全球数字契约，那么这是我们两个重要的举措，可能在某些方面有重复。我们这个需要这个有意义的参与和多利益相关方的支持，那么我们需要避免碎片化，尤其在这个治理方面，不光只是覆盖那些数字的相关的问题，所以这些问题都是硬币的两面。那么 Jordan 说的，所以这些都是内在的一些挑战。我们需要重新看一下突尼斯的日程，需要综合的方式来解决。
建立了很多的目标，但是都没有实现。但是呢，我们的指导原则还是有效的。作为 IGF 的成员，我们要重新看一下这些机制。我想用两点来总结：首先，要避免讨论的碎片化；然后呢，要进一步加大多利益相关方的机制，因为如果这样的话，就会影响我们的基本原则。我们继续鼓励大家的参与，我们继续通过讨论，实现我们的成果，获得我们的这个有深度的洞察力。我们为了做到这一点，我想对于我们互联网的未来，需要多利益相关方的继续参与，还有男女的平等、多样性。我想这是在巴西我们采取的路线图。那么多利益相关方呢，非常多样性，所以它是有挑战性的一种，而且总是有不同的意见。但是呢，我们公开讨论这些不同的意见的话，我们都会成长。所以呢，我们借这个机会来回顾一下我们取得我们的成果，进行回顾，然后呢，进一步的前进来解决不平等和不包容带来的挑战，并这个在这个迎接我们数字时代带来新的挑战。IGF 过去、现在、未来必须是进行讨论的关键的场合。只有这样的话，才能够为我们的目标实现打下基础。Muito obrigada, Renata. Thank you very much. 谢谢。吕楚，他是这个领导小组的成员。谢谢，下午好，感谢这个邀请。我们在 IGF 讲很多的问题，安全、创新、技能、可持续发展、环境。但是呢，今天我们讨论的话题呢，恰如其时，而且呢，本身也是非常重要的问题。因为我们在讨论这个 IGF 的未来是什么。Why is this? 那么刚才我们的主持人呢，两位嘉宾呢都讲到，我们马上就要开这个 Why is this 加20会议，还有其他的一些联合国这些倡议，比如说全球的数字这个契约，这是古特雷斯联合国秘书长所牵头搞的一个倡议。而且联合国有一个技术特使，他是追踪这个科技和治理方面的事务，他以前也是我们领导小组的成员。今天呢，我作为领导小组的一员，我在发言。我是 ASNO 的总干事，是巴是在这个布鲁塞尔的一个这个促进贸易方面的机构，但是我现在是作为领导小组的成员，来发言。联合国秘书长呢，我想我们的职责是由秘书长确定的。作为领导小组的成员呢，我们的任期呢到下一次 IGF 会议为止。那么这领导小组主席是 Winsurf，
那么有这个技术界、研究界、这个政府、公民社会的代表参与。我们呢，在自己的工作范围之内，提高大家对IGF 的意识，同时呢，发出我们的声音。领导小组最新的作用，而且在未来几年也是如此，就是呢，打造一个我们需要的互联网。这是我们打造开放、安全、尊重权利，这样互联网的一些基础性的东西。虽然是个框架，不是说是采取这个从上而下的方法，我们希望啊，所有这些，也就是说全球社会来参与制定这些基本的东西，进行广泛的磋商。我们不光涉及到这个所谓的互联网界啊，因为每个人都使用互联网，所以我们要跟所有的人进行磋商。我们有特别领导小组，同时跟这个 GDC 一起合作，通过共同协调员的工作一起来推动这个事情。那么也就是说，你们在阿里斯亚贝巴给我们提供了意见，然后在21年在卡图比奇也是这样做的。也就是说，我们不是说是有自己的采取自己的观点，我们主要是在过去两届 IGF 听取了大家的意见，然后呢，准备在这个基础上进行这个 GDC 的全球磋商，看到我们的这个缺口的问题、短板的问题，那么这方面搞了很多的活动。那么我们主要是看一下 IGF 需要哪方面加强。作为领导小组啊，我们需要加强 IGF， 因为它是这个互联网这个治理架构的重要组成部分。所以呢，我们有广泛的代表性和参与性，比如说这次日本举行的会议，有8000甚至有9000参加线上线下的我们的年会。但是联合国提醒我们26亿人没法上网，也没有远远没有实现 SDG 的目标，也没有远远没有完全利用数字技术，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实现 SDG 的目标。而且呢，数字和互联网治理，它不是说是这个小企业、小社会的唯一的解决方案。那么，我们采取整体的全社会的一种方式。所以呢，我们需要更加多样的、更加广泛的参与。我们不能够，只是这个一个小小的这样的一个一群人互相成为传声筒。什么意思呢？就是要更广泛的参与，不光是电信间，比如说像政府啊、银行啊、这个交通啊、卫生、保健啊，所有他们都用创新的方式来使用互联网，不光是他们在使用互联网。他们还雇了那些高水平的开发人员来推出高度创新的解决方案，所以我们需要在 IGF 见到这些人。我们也需要更多法律界的人士参加，因为互联网对我们的生活、对我们的经济太重要了。那么从我们的安全、从数据安全、这个工作权利的保护、
平等，教育的权利啊，贷款呢、啊，买保单呢、啊，也就是说应用是很广泛的。为此，我们需要那些高素质的法律人士，从这个律师啊，这个法官呢、啊，他们的参与，同时呢，他们也可以从我们学习。所以呢，我们需要互动，我们需要在 IGF 见到这样的人，这些人，这就意味着我们需要来自全球南方的不断参与，因为南方他们需要这个高品质的接入网络，接触这些资源，他们必须分享他们对我们所需要互联网的意见，我们需要在 IGF 见到全球南方的代表。那么怎么样实现这样的目标呢？作为这个领导小组的成员，我们要发挥我们的作用，而且挑战是巨大的。但是呢，我们必须向刚才讲到这些群体呢提出我们的价值主张，也就是说积极主动的接触他们，宣传 IGF。也就是说，你们成为我们希望明天互联网发展的什么样，你们应该成为这过程的一部分。那么我们来交流我们的挑战，就技术的数字技术进行交流，然后再次加强多利益相关方的模式。最后呢，有关互联网治理，我们所要的互联网应该成为全球数字契约的重要组成部分。我觉得这个GDF 应该先扎根 IGF， 因为 IGF 已经成为一个历史悠久的而且效果很好的，已经成为这个未来互联网这个多利益相关方决策的一个重要的平台。好的，谢谢。感谢，您讲到了这个互联网治理和这个我们 IGF 作为一个平台。您刚才讲到应用是很多了，这个交通啊、保单呐、银行啊，都是不同的应用。下一个，不是最后一个演讲人，倒数第二个 ，Anita Gudumudi 是 IT for Change 的执行主任，印度的。可能我想跟前几位讲的稍微有点不一样啊，讲一两点不一样的地方。那么数字危机是治理的危机，那么怎么解决？确保未来的数字这个解决不平等，那么这个 versus 20将对这个我们的战略进行重新的考虑从事。我觉得我们应该确保我们适应时代的变化，尤其在这个过程中要确定未来这个发展的方向。但是从哪里开始呢？首先要这个考虑回顾一下历史。我觉得互联网治理中有一个人口的赤字，而且呢我们这个地缘政治的冲突也反映在我们的架构里头，而且这对这个未来的治理带来很大不确定性，而且呢对我们的价值链也带来的影响，而且呢这个公共政策也是
从贸易啊，从生物多样性啊，食品啊，海洋啊，都是需要讨论的问题。非常复杂，非常有很大的这个不确定性。怎么办呢？我们不可能在同样地方打造明天的机制。那么讲到两种机构的安排，三方的素质政策，也就是说合作机制，还有长期要搞一个协调的机制，而且我们一方面要注意到它的缺陷，但是也需要在现有基础上进行。我觉得公共政策不光只是对话，它要基于这个公众的信任。那么重置我们多边主义，这是一个时髦的词，但是呢也需要公民社会的参与。但问题是他们这些威力巨大的、权力巨大的北方国家不希望这么做，而且呢这个数据的治理不光应该基于技术，应该基于这种人的人权的角度。我们必须我觉得我们各国之间这方面的冲突不光是只是局限于这个隐私的保护，涉及到其他很多的问题，包括这个连接的权利，还有数据作为一个这个代表权，或者数据的作为一个公共的产品，还有算法、工作环境。我们需要人民的数据，尤其在国际里级，也就是说涉及到集体的权利，怎么样使用那些集中的大家的数据，怎么使用，怎么样来充分利用数据所带来的好处。我们通过做不到这一点，我们不可能实现真正的多边主义。我觉得除非出现一种强制的做法，也不可能实现我们讲的可持续的发展，也不可能真正的实现这个可持续发展和人民权利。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一个转折点，我们必须要拿出雄心壮志来。第四呢，就是全球数字治理需要对整个系统进行重启。我们需要对全球的金融体系和全球的税务体系进行重整，这样呢能够让数字基础设施得到更多的资金。我们的要进一步的打造一个数字创新的生态系统来为全球社会服务，而私营企业能够在这样的环境当中呢得到充分的发展。而目前呢，从一个反事实分析的角度来说，我们要确保政府和机制能够确保数字环境当中的共生共存，而信息社会呢，要能够实现日内瓦宣言的雄心壮志及促进正义、人的尊严、尊重和平、尊重自由、平等、团结、容忍、共享责任和尊重大自然的原则。这都是2003年日内瓦宣言当中谈到的，但是我们现在离宣言的这些目标还很远。我们的数字化成功数字化合作是不是成功了吗？只有一个标准，那就是人的权利在这个星球上的繁荣发展，各个经济体呢能够进行双向的交互，而且呢能够让社会迸发出无可限量的创造力和自我价值的实现。非常感谢 Anita。 接下来呢
我要让最后一位发言人了，就在这一轮点名当中啊 ，Timmy Soto， 他来自于国际商会 ICC， 是数字政策的负责人。谢谢。感谢各位的见解。我叫 Timmy Soto， 我来自于国际商会 ICC。大家如果不了解 ICC 国际商会的话呢？这是一个全球的商业组织，我们有4500万个企业的代表，有大中小型企业，遍布170个国家。而且呢，对于，另外再介绍一下 ，ICC 是20年前，成立的，当时呢。我们刚才讲，现在讲VISIS 20，ICC 呢也是 VISIS 的一个关键的联络点。20年前我还没有加入 ICC 呢，但是我们知道在这20年当中呢，也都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今天呢，我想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从20年前到现在，我们取得了哪些进展。刚才其他人也讲到了 ，VISIS 是要打造一个以人为本的信息社会，这是 VISIS 的愿景。而且呢 ，VISIS， 也创建了一个论坛，那就是 IGF， 来实现这个愿景。这是一个非决策的机制，来讨论和互联网治理相关的政策问题。而且呢，最重要的就是它打造了多利益相关方主义。那20年前我还没有参加，但是今天听了很多人都讲到多利益相关方。要想让多利益相关方的思路真正成为现实的话呢，我们必须要让非政府组织、公民社会和技术企业都参与到其中，让技术社群也深度的参与。实际上技术社群呢也不断的，还有很多参与方在敲我们的门，要求被融入进来。然后我来讲一讲啊，在我们的共同的议程当中，联合国秘书长说，私有部门、公民社会能够去打造一个多利益相关方的数字生态系统，为未来峰会做好准备，也奠定签订全球数字契约的基础。那么现在呢，这是一个邀请，就是请大家都汇聚在一起来创建全球数字契约和接下来的机制，不需要大家来敲门。Jordan 刚才讲到了IGF 以及多利益相关方主义是不是尽善尽美？是的，是不是的？世界上没有尽善尽美的，都有改进的余地，都有在已经取得成就的基础上更进一步的余地，把我们的机制呢进一步的加以增强。同时呢，我们也要思考我们现在仍然有的差距啊、缺口，因为比方说 IGF 它现在它是什么，不是什么？我们创建 IGF 的初衷是什么？而且我们是不是行之有效地使用了 IGF 这样的一个机制 ？IGF 是不是能够解决全球互联互通的问题呢？不一定。但是呢 ，IGF， 把各种各样的公司、开发性的金融机构、还有政府、还有电信运营商汇聚在一起来讨论问题。IGF 呢，启动了很多的项目，很多这些项目呢，已经遍布世界各地。还有我们是不是一个标准化组织？不是，我们并不是来制定技术标准的，技术专家、工程师、公民社会、人权活动家会一起来确保技术领域的技术是符合打造一个数字化未来的需求的。我们是不是出台网络安全的理念呢？我们也不是负责网络安全的，但是我们把和网络安全有关能够帮助评估网络安全的方方面面呢，也汇聚在一起，而且呢能够建立问责制。我们是不是来制定管理 AI 的政策的呢？也不是，但是我们是把对于AI 的管理有决策权的方方面面呢混聚在一起，包括政府的代表，像2000前的讨论这样，这就是 IGF。IGF 是一个召集人，把我们的各方召集在一起，让我们坐在一起呢，来看如何来实现20年前设定的愿景，实现这样的愿景，还要做哪些工作。主要是做这个的。
是的，是有差距的，有缺口的，并不是所有应该过来的都过来了，而且呢，我们在所具备的资源方面呢，也有缺口，也有缺失的部分。那么这样呢，就出现了一个认知上的差距，这样的一个认知上的差距很危险的。因为认知上的差距呢，会有人就会觉得我们要打造一个就像 IGF 一样的新的机制，这样的想法是不好的。我们一定要盘点一下我们已经有哪些成就，而且我们的成就是不是及时的做了宣传，及时的让别人所知晓，我们是不是让没有来参会的人也知道我们取得了什么样的成就，而且呢，我们也需要没有参会的人能够到会。我们要让 IGF 的我们创建 IGF 的社群呢更加开放，能够让不能参会的人也知道我们在做的工作，和他们更多的去做交谈。也就是说呢，我们要把 IGF 的工作的成果以及未来的工作的成果，我们的价值观，我们的价值，我们的成功经验都要多做分享。所以在这些方面还有很多工作要做，还有很多的差距要去填补。谢谢，谢谢，几位啊，已经做了第一轮的发言。那么我也想请其他的参会者，我们还有38分钟啊，这个计时器告诉我还有38分钟。我们有几个麦克风，大家站到麦克风后面做一个自我介绍，然后做一个评论，或者是提出你们自己的想法，有哪些差距，哪些缺口，我们还需要做哪些工作。好，谢谢。非常感谢，我叫 Venezuela， 我来自于厄瓜多尔。我同意，你们的说法两点：以人为本的包容性；二，我们继续要保持多利益相关方模式，这是至关重要的。我参加这些讨论有25年的历史了，一般来说呢，此前是一个讨论小组，7个男人啊，现在已经一个讨论小组呢是6个女士加一个男士啊，这就是很非常好的进步。谢谢。我们准备了4个历史麦克风啊，大家肯定是有观点、有评论的。如果你们没有评论的话，啊，那。那在线呢？在线有没有在线参会？我们在线的主持人呢？有吗？没有。有。好，念给大家听。请到麦克风后面来念。对，线上是收集到了几个评论啊。对，如果他们想让他们自己来说的话，有举手功能。好，先解除一下静音。能听见我说话吧？我能听见。谢谢，非常感谢给我这个机会来提问和提出我的观点。我是去年在亚利斯巴巴加入 IGF 的，我的约勒士贝谢，我出生在埃塞俄比亚，我在澳大利亚上的学，我的研究领域就是 fiat 法定货币，就是纸质的法定货币和数字化的纸质货币，以及央行发行的数字化货币，简称 CBDC。 大家如果对这些话题感兴趣的话，请跟我联系。我有2个问题加2到3个建议。我的第一个问题是互联网的本质以及互联网经济的本质如何来体现包容性和公平公正。从实操的角度来说，政府又应该做什么来更好的提供互联网服务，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们能不能通过把互联网作为一个公共数字基础设施和生态系统来加以利用。这个数字化的基础设施呢，
现在是由各个国家自行拥有的，能不能有一个国际法来管辖互联网，把互联网作为一个数字化公共基础设施来加以管辖。好，这是我的两个问题，然后呢我还有三个建议。好，可以讲提出你的建议，因为我要讲我的建议还有两到三到分钟时间。像 AI 区块链量子计算和 IoT 物联网 NFC 这些先进技术呢，他们会产生大量的数据和信息，而这些数据今天数据或者是信息就是财富。那么而发达国家积累了大量的数据财富，所有这些技术应用程序都是要通过互联网来实现的。首先呢，联合国我想说各位参会者，我们一起来研究一下当时目前互联网互联互通仍然存在哪些问题，比方说民主、言论自由、普世性的人权包容性包容平等的连接能力这些方面存在的问题，以及呢对互联网的控制，有一些国家甚至关闭互联网，短期之内关闭互联网，没有任何国际法去制止一些国家的政府这样做，这是我的第一个建议。第二呢，就是网络安全。今天在互联网当中呢，我们必须要让对控制黑客，让他们像普通人一样，以道德的标准和法律的标准来做事，而不能够做这些稀奇古怪的事情，要让而不是用他们的黑客技能去做不好的事情。如果我们完成任何的网上的任务的时候呢，都要把诚实、正直、问责制、责任放在我们的心目当中，要考虑到我们在网上的活动对于全人类的福祉产生的影响。那这样呢才能够把所有国家与全人类的福祉呢放在我们的心中，这是第二个建议。第三个建议就是现有的互联网的工作机制必须得到重新的评估，我们必须把打破目前的周期或者是开发的循环，因为目前的开发的周期和循环呢主要是由发达国家来主导的。我们必须要建立新的模式和技术先进技术开发的周期，去造福于所有的国家，而且呢需要由IGF 和国际电联共同来推进这项工作，让所有的 IGF 和 ITU 的成员国呢共同来推进。目前呢我们还没有一个标准化的国际公约或者是国际规章，但是没有这样的一个国际上的协作呢，我们就不能够确保互联网的包容性。谢谢，非常感谢。那现在已经有一个人站到了麦克风后面，我们请线下的先讲，然后再接入一位线上，先线下，然后线上，然后再来一次线下，就按这个节奏来吧，按这个顺序啊，做一个自我介绍吧。大家讨论的非常好，而且提出了非常有帮助的建议。我叫 Peter Misak， 我是 Access Now 的首席律师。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本周我们的就是第一天第零天有一个民间公民社会围绕着 GDC 的讨论，然后呢把会议室内外的意见都汇聚在一起，也达成了一些共识，也就是如何进一步的增强 GDC 全球数字契约的进程，来确保全球数字契约呢能够具有非常充分的代表性，已经能够满足我们此前谈到如此之多的崇高的目标。主要有三个专注的领域，透明度、责任、协同效应、前后一致、
范围和介绍了一些背景性的内容。首先在透明度和响应回应方面的响应能力方面呢，我们已经花了很多的时间，也听到了对于 GDC 的诸多非常好的建议。目前呢也在召集各种各样的意见征集的活动，但我不知道这些征集上来的意见在 GDC 形成的过程当中会得到怎样的利用。然后呢过去一两个月当中呢，这个过程的协调人呢他们仅仅是拿出来了一个关于 GDC 的很短的很简短的报告。我们要确保提出建议之后呢是有一个很清晰的回馈的环路，这样呢使得 GDC 的进程是体现多利益相关方的。那么围绕着 GDC 的形成是不是要进行多边谈判呢？我们还有时间，如果是线下谈判的话呢，那各国的谈判代表还要去申请签证，这会花很多时间。而各个成员国也应该确保自己国家的代表当中有公民社会的代表。那么在前后一致性方面呢，我们要确保GDC 和 IGF 两个进程之间的一致。然后本周呢我们用 IGF 呢进一步的去为 GDC 的进程去做出贡献。而且呢我们也 得到了一个共识， IGF 呢是一个开放的包容性的论坛，每年都是这样我们不希望有其他的论坛来重复 IGF 的工作，我们不需要另起炉灶。希望呢进一步的增加对于 IGF 的参与。另外就范围而言呢，我们需要加大我们的工作力度和技术社区一起来合作。虽然互联网管制的范围超过了技术的范围，但是呢技术群体仍然是关键的利益相关方。而且在疫情期间很多的工作呢必须要线上化，那么我们的互联网社群技术社群已经经历了疫情的考验或者是压力测试，所以我们也希望呢让互联网技术社群也是参与到积极的参与到我们的讨论当中。这也是公民社会在第零天讨论的结果。好，我们来讲一讲 Deborah Allen， 他将会线上发言，然后现在呢有两位线下发言的已经站在麦克风后面了。好，那么现在呢时间已经很有限了。 Deborah， 非常感谢。大家好，非常感谢给我这个机会。我想很快的做两点评论，来讲一讲大家已经做的工作，也就是说要宣传，要吸引别人来参与。我先做一个自我介绍，我叫 Anne Hag， 我来自于纽约，我是做非营利组织来推动数字技术的素养的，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公民社会参与进来。And I just want to commend all. 我想要赞赏大家，大家工作做得很不错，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要去做宣传，因为大家在京都啊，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 peaceboat.org， 大家都应该去看看这个网站，这非常棒，已经有不短的时间了。这个网站，这家组织呢，你知道这个数字的这个时代，时间还不长，我们还有很多需要去进行设计。我们很多时候呢都是边做边学。那这家组织呢，他们是去提倡人权、民主等等，跟日本还有东亚这边呢采用各种国际的网络、国际的会议的平台来达成这样的目标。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大船啊 giant boat， 在全球去打造友谊，促进和平。你看这个网站，你就可以去想象他们在做些什么。其实我们可以大家一起来进行宣传。那这是现在这个新的一个时代。第二、第
这就是两个评论。然后最后呢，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在很多会上呢讲的都内容都很泛，我们也知道需要做这个做那个，所以我其实很想知道 IGF 你觉得你们做过的觉得影响力最大的事情，你们最骄傲的事情是什么。我们因为经常听大家泛泛的讲我们应该做些什么，该做些什么，但我觉得应该要讨论的话，我们到底在做些什么，产生了什么样的影响。非常感谢允许我发言，请我们的嘉宾们能够记住这些问题啊，一会儿大家问题都提完了以后呢，我们能够跟这些观众们进行互动，尽量的回答这些问题。 Mike 然后 Merchant， 然后我再读我刚才收到的两个发言。这还有一位啊，那就是顺序就是这样，一二三。我叫 Emma Gibson， 我是来自 Audrey 这家组织。我们跟其他的组织一起了推出了十条原则，关于女权的，包括性别平等的。周六的时候推出十条原则，其中的一条呢就是要提高女性在互联网治理和决策政策制定当中的领导力。我们也很高兴刚才听到了在这方面取得的成功。我的问题呢就是，你认为这个话题在议程上有多么的重要。又加了两个问题。创他告诉我他在那儿已经等了很久了，刚才是我没有注意到，是我疏忽了。有请。谢谢主席女士，我尽量的简短。我是日内瓦原则的一个作者，当时呢2003年9月份我是一个国家的代表。我在这儿呢就想让大家能够认识到这样的一些原则，整个程序是有原则的。20年前打造的原则，制定的原则，在座的各位都没有提到原则，我们提到了框架，提到了行动的线路，还有其他的一些程序。但我觉得啊，我们其实可以去回顾一下这些原则，看一看我们做了些哪些在这些原则下。因为当时我们花了特别多的谈判才真正的达成原则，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原则可能就需要一周的时间才能够谈妥。今天下午还有同事提到了，我们应该要去关注法律基础还有智力的基础。那说到法律的基础呢，当时在2003年在日内瓦的时候也有很多的讨论，讨论这些原则的这个序言。当时就要说要去提到人权宣言，有反对的意见。然后后来我们又做了很多的工作才把那些反对的意见压下去，然后真正在里面就提到了人权宣言。这就是我们现在其实要在做互联网治理的时候要考虑到的这些的法律的基础。其实大家是可以花些时间去回顾一下我们的这个一开始的地方的。谢谢你在离开之前，您可不可以介绍一下您自己，因为看不见您。 Weston Roberts， 20年前我是参加了新西兰代表团在日内瓦那边谈判，现在呢在一家 NGO 工作，代表全球的这个图书馆，因为这是关乎信息的获取的。回顾真的是非常棒的，
蒙古娃儿之星。我叫 Bertrand， 我是互联网的政策框架的主席。我觉得这个主题非常的好，互联网治理的未来，我们要确保它里面包括了 IGF 的未来，但这其实只是我们讨论的这个话题的一个部分。要讲到互联网的治理的未来，因为你的这个治理，互联网的治理，它有一系列的程序，它并不完美，但就像刚才讲的，它让我们能够在新冠的时候让我们能够继续讨论。但是另外呢，就是一个机制呢，就是跨国，就是主要是国家层面的跨国的这种政府间的这样的一种谈判的程序。所以我们在讲到物联网的治理的未来的时候，我觉得还有第三个方面，那就是数字时代的治理。就像回到刚才 Jordan 讲的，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呢，就是数字社会到底想要成为什么样子的。我不想要不同意 Arida 的意见，但你觉不觉得有一些基本的一些政治的问题啊，就是现在信息化的社会，我们到底要打造什么样的一个社会，这是我们绕不开的一个问题。IGF 的资源，它其实就是在一种竞争，政府在竞争着看谁更虚伪。他们的这个 IGF 的这个人员还没有我的组织的人员的一半这么多，但现在的资源的有限的这种情况下呢，你们要做很多这样的工作，而且我们要在现在的基础上要做很多的工作。刚才讲到了协调的工作，刚才他们也讲到讲得很好，不是说 IGF 在所有的层面的问题都要一一解决。我们有动态联盟，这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问题，它可以是不同的网络关注不同的问题，然后可以成为催化剂，这样因为关注不同的议题嘛，不同的第三官方就可以来解决这些一个一个的议题。我们每年呢也都在 GF 来汇报他们做了些什么，然后在这个 DC 就是动态联盟的这个基础上再去做其他的工作。刚才我还讲到了这个我们想要打造的信息社会是什么样的，我们在座的各位其实讲到了一点，就是这样的一个信息社会当中，我们必须要认识到人类的沟通，不管是语言的沟通，还是书写的沟通，还是说是印刷的这些沟通呢，都极大的改变了我们社会的组织方式。而人类的历史上其实呢也不乏人类的这样的进步，就是你不断这种开会的规模越来越大。我们现在要把70亿的人都让他们都上网了，这也是非常的复杂的一件事情。我还想要提到科菲·安南，不知道是不是他讲的啊，在设计互联网的治理的时候，我们必须要跟那些创造这些技术的人一样有创造力。我们创造出了 IGF， 而且我带来了2006年的这个 IGF 的这个牌子啊，我的工作牌，它确实是挺可持续的。那政府的架构，我们到底需要什么样的政府的架构，在这个新的信息社会？所以说，我觉得咱们的这个主题真的是选得非常的好，非常的恰逢其时。不好意思，您来之前我们都已经关闭了这个发言的通道，因为线上还有两个发言，然后呢我再请我们的嘉宾发言。不好意思啊，现在我们不再接受新的评论了。我简短的讲一讲好不好？
但我已经关了，而且已经赶走了两个人了。希望能够例外，不能例外。我们这儿也有一个问题，领导力小组在互联网的存在方面有的观点是什么？它是好呢还是坏呢？是可以用作武器来打其他的国家吗？成为新的疆域吗？我们应该是要把它变成一个和平的民用的这样的一个空间吗？那 IGF 在这方面可以发挥什么样的作用？这是 Amir Mokaberry 的问题。还有一个问题来自 Sekongula Ulubile， 不好意思，我这发音可能有些问题。现在是有时候是不只是谈，而是要采取行动。我们讲到了 GDC， IGF 应该要变化，变成这样的一个更大的一个的论坛。很多人都讲到了数字的数据的数字的治理，而不是互联网的治理。我们应该把这二者能够结合在一起，因为这两个都是我们生活中重要的组成部分。现在大家都在数据的进行分享，很多人呢，但也不一定是在上互联网，它应该是一个主动的、创造的，而且是创新性的一个生态系统，实现和平发展的目标。我这两个读完了，现在我们再把麦克风交给我们的嘉宾，从一边到另外一边，大家轮流发言，大家每个人限时两分钟，因为我们时间有限了。而且刚开始的时候，大家其实已经讲的挺全面的了。谢谢，我们这儿问题很多啊，我可能试图回答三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我们刚才讲到了很多 IGF 的不足，我们该做些什么？互联网发展的很快， IGF 也在不断的演变。我个人认为啊，它已经从过去只是讨论管理或是治理，到现在是讨论的所有的这些数字的东西。我觉得这是 OK 的，它是一种自然的生长。但好多时候好像议题太多了，就像那个在灭火器一样，我们可以讨论所有的事情，但不能同时讨论。你比如说看全球讨论 SDG， 我们一共有17个执法目标，然后每年呢有各种，你比如说高级别政治论坛在上面要去看执法目标进展怎么样，重点关一年重点关注两个。我觉得其实我们是不是也可以参考他们的这种做法。第二，性别有平等有多重要？非常重要。我们一位嘉宾之前讲到过，数字鸿沟现在慢慢的在减少，因为越来越多的人在上网，但是性别的鸿沟依然存在。现在的人更多，上网的人更多了，但是这个性别的比例依然没有改变。性别问题很重要，但它不是一个孤立的一个问题，是所有的工作中都应该要用性别的观点来看待，来纳入我们的对话。这不是说在会上专门要召开性别的一个主题，或者说是必须要有个性别的轨道，它应该是我们所有的工作中都要融入的。第三点，我们哪些方面做的成功？这个，你看，我们的多利相关方的这个模式已经做得非常棒了，每年几千人参加，而且还有动态联盟，还有最佳实践论坛，也带来了切实的成果。还有一些工作我们都做挺出色的，不要忘了。Anita， 两分钟。谢谢。想几点？我认为技术和政治都同样的重要，我同意这一点。互联网的国际主义，那就需要
这样的一种做法，那就是它既是人类的历史，同时呢也要关乎国际的公共的法。我觉得 IGF 的可能的一些问题呢，就是它有很多的这个研究的这种偏见，大家就不要去搜索这个是什么意思了，这个术语。你要跟我谈话的话，可能很多人在 IGF 都持有不同的观点，因为我们现在呢，就是关于自然资源方面有大量的这些数据都被盗走，还有很多时候呢，这些公众的这些数据子集被带走了，可能被跨国公司或者政府给带走了，你不知道该怎么办。你比如说像跟原住民，他们那儿也有很多的一些问题，而且这占到了我们全球大多数。我们现在在 IGF， 我也认为在世卫组织，我们在强调努力的实现数字的权益。非洲那边把这个数据病源的这样的数据给到了世卫组织，但他研发的那些的数据呢又没有回到非洲去，有几个大的公司给控制了。所以我们应该要回到一个问题当中来，那互联网上的这个信息社会的这样的治理是真的要割裂开谈判吗？因为所有的一切都是混合在一起的，像我们现在的现实也是混合的。因为我同意 Renata， 我们必须要接受这个硬币的两面性。 Renata 有请。我想讲一讲性别的问题。当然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要有更多的女性的参与。我们现在讲那个讲台上就坐了六位女士，我非常的荣幸。但我觉得只增加多元性并不够，在决策的过程当中也要更多的多元化。我今之所以到这儿来，也是得益于多地相关方的这样的努力的结果。要感谢巴西那边，因为我是从1995年成立以来我们的机构的第一位女性的协调员。我还想简单的再讲一讲我们当前面临的挑战，关于互联网的未来、治理的未来，还有数字和互联网。还有包括我们的这个原则，我们到底想要什么样的互联网？你到底想要打造什么样的世界？留给我们的子孙后代。我们发现问题，我们需要找到这个问题的解决方案，涉及到这个治理方面的问题啊。这就是我做的点评。继续探讨缺口的问题，要履行我们的使命。比如说这个多利相关方有关生态系统进一步对话。2024年呢，我们将做更多的工作，把所有的我们讨论的重视的问题呢，争取达成一些共识。
好的，我们讨论了这个未来互联网治理的重要的问题，这些原则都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 IGF 所做的选择，透明度是非常重要的。同时呢，我们讨论的实质性内容也非常重要，但是需要开放，需要包容。关键是呢，所有的男女里相关方啊都要参与，不同国家的与会者要参与，秘书处的筹资问题，是的，我们秘书处人很小，人规模很小，我们需要获得更多的资金让它壮大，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 Jordan 刚讲到了雄心壮志，我们需要这样的雄心壮志来促进我们 IGF 的发展。还有领导小组这种以人为本呢，这个独立相关方的模式应该继续保持。然后呢，宣传 IGF， 更多的新的与会者参加到我们塑造未来互联网发展的过程中。Jordan， 三个要点吧。那么工作很重要，但需要资源。那么秘书处啊，这个独立相关方，需要钱呢，尤其是这个政府啊，需要政府的支持。那么这个重要的治理的问题，那么讨论非常有意思。那么所以呢，就是说呢，我觉得是否在我们的 IGF 上对这个治理互联网治理的问题有足够的重视呢？因为大家都很忙，跑来跑去的，还要赶下一场的会，因为我们日程上有上百个议题。但是呢，我觉得可能太多了，怎么样找到最重要的足够的进行讨论。第三就是回顾一下以前的原则，有时候没有必要这个闭门造车就是已经有现成的已经做过的工作作为我们前进的基础。好的，我喜欢我觉得这种抛砖引玉啊，这种风格很好。好的，那么请您来结束吧。我想所有的演讲人呢，我们的听众啊，线上线下说的内容非常的丰富，对未来都是发人深省的。因为我们主题呢叫做数字治理的未来，维特讲得很好。互联网的治理那么也就是说呢，我们讲到互联网的未来，尤其在数字时代信息社会知识经济，那么可能很快又会讲别的事情，但是呢，互联网一直是不变的。
我们把互联网用互联网啊，这个把它变成一个变成人类的一个重要的工具，来打造我们的和平。谢谢。